赶集谁要去？报名呀！你该去啊？你该去啊？大妈长得美，你该去啊？我去。走。咱家买点好吃的。学习成绩不好还买好吃的，啥都没有。学习成绩不好就不给吃了。你该去刘花。去。走喽，下到雨去赶集哟。昨天夜里下了蛮大的雨啊。乖了，乖了，乖了。越是下雨，越是现在买，你不得换个其他的天晴了再买吗？现在下到雨啊，九龙江人不多。卖馍的啊，买点馍吃。空荡荡的呀。这边是菜市街啊，买东西的人都特别少了，只有几个人在街上面逛悠啊，还没想好买啥东西的。这不买，马上都到家了。买呀，你看吃啥你都买啥呀？拿一个便宜吧。没有了吗？这是啥？还有那便宜的。便宜呢？有啊。你对啥东西？哎，刚才说还有便宜的。是那个，不要当过是那800的就那1双房要7个，那个海南要10多个，不然剩10多个就卖够了。一个太小了。啊？2个。咱杀一下啊。到这边来看一下子啊，这是一个大棚底下，卖菜的还是蛮多的啊。下到雨的话不会淋雨了，这个地方。下去吧。没到家里。快点。没到家。开下雨。没下去。还没到家里，下雨。不下雨，咱都得等啊。快走。让你2个淋雨，找一下子淋雨的感觉。赶集的话就买了一点菜啊，也没有买别的。老家下的雨大得很呀，昨天晚上下了一夜啊。